OK， 今天呢，我们来教大家一个挖机的最基本操作，那么就是怎样去挖满铲。然后很多新手朋友不懂啊，他这个挖机他挖不满，你看，要不就是下完铲之后光收小臂这样，不收挖斗；要不就是单独的光收挖斗。我们再来演示单独的光收挖斗，哎，下来之后，他得只收走就可以。但这样的话可以挖到，但挖不了太满。你看，就挖一半，对不对？那么正确的操作呢，应该是挖斗和小臂两个一起来配合。我们下到这个位置之后呢，我们在收小臂的同时啊，要再收挖斗，这两个同时配合。你看这样的话就非常的流畅，对不对？而且挖得很深，挖得很满。好，这个时候洗大臂，这个时候挖的就非常漂亮啊。我们再来一次，哎，下来，好，两个还是收，同时收，对吧？收小臂的同时，我们再来收挖斗，这个时候就挖得很漂亮了，和真挖机的操作。